每天10分钟，投资好轻松。本周4大风险主线扰动市场。第一条主线就是委内瑞拉、格陵兰岛、伊朗骚乱、古巴、哥伦比亚等事态的进展。第二条主线就是 CPI 在本周公布。第三条主线美股财报季由银行拉开序幕。第四条主线，美国最高法院裁决川普关税案。在1月13号，首先是盘前，摩根大通开始公布财报，美东时间8点半，美国12月季调后 CPI 月率，这个就是跟美联储的降息预期息息相关的了。如果通胀升高，美联储降息预期降低，逻辑上利空美股、贵金属，利多美元。如果 CPI 大幅回落，那么增加降息预期，利多美股，利空美元，利多贵金属。此外，周三呢，美国最高法院会颁布其中一批裁决，或涉及特朗普关税案，点评宣布其非法的话，利好传统产业与关税贸易战息息相关的产业，如服装、家居、零售。像服装、家居、灯具，很多都是在中国、越南生产的。如果形成退税，会对这些公司下一季的财报预期有大大的利好。同样是周三盘前，美国银行公布财报，尤其关注的是美国银行的财报当中对于美国经济消费的指引。尤其在这种环境下，其实美国银行给出的财报对美国经济的看法远要比政府公布的数据更有可靠性。美国的银行财报也是一直被华尔街关注的一个判断经济与消费的重要的指标。同时还有花旗银行公布财报，1月15日星期四，零售销售月率和 PPI， 这个没有大的预期差的话，估计不会对市场产生太大影响。同时在盘前，摩根士丹利、高盛、贝莱德等金融巨鳄相继公布财报。此外，凌晨3点还有美联储的经济状况褐皮书，这个也是对经济产生一定指引作用的。星期四，美东时间8点半的当周出请失业金人数看预期差了，预期差不大，预期不会产生太大波澜。数据层面，重要还是在周二的 CPI。